9块9买的十字架。然而，飞机外的鲨鱼大军已经完成集结，车上的僵尸也不墨迹，把最后一名送去西北。僵尸队长下命令，发起总攻击，接着驾驶着飞鲨，对着机身猛撞，张开血盆大口，让飞机上所有能吃的都不能放过。接着又一名帅气的小哥哥跳到飞机上，一个华丽的起身，露出了米国队长的脸蛋，只能用一个字形容：帅呆了。拉开拉链，双刀战士现身，谁都别想逃出被大刀支配的恐惧。注意看，飞机正在急速下降，而里面居然有一只长相帅气的僵尸正在对飞机上的人大肆屠杀。这种现象只能用一个字形容：诡异。随着杯子的落地，飞机外的同伴开始接应，只见整架飞机被火焰覆盖，最后一名幸存者随着飞机的爆炸，一个箱子滚滚落下来，被压成了肉饼，而这些会飞的僵尸